一个。对，我来借我媳妇问你。大杨哥终于忍不住了，竟然当场替大杨嫂问微微身材好的秘诀。就在带货完小杨甄选辣条后，微微的回答让大杨哥露出果然如此的表情。蒜香味是我们一个新品，之前我们卖这个辣条啊，好多人说太辣了吃不惯，有些不能吃辣的就吃不了。这款蒜香味的山药辣棒，这个真的很好吃。这个是山药辣棒啊，山药辣棒的话是你们之前可能从来没有吃过的，就是辣条里面放山药，小杨甄选是这个，辣条里面放5%的山药啊，就吃起来更加劲道啊。它就是蒜香，想吃辣的你就拍我们这辣的，如果说不能吃辣你就吃我们蒜香口味，你蒜香口味就好吃。一大包里面有20个，今天我们直播间到手就是2大包，到手19.9块价格啊，19.9块价格非常优惠啊，孕妈妈可以少吃一点啊，孕妈妈你可以吃一个这个蒜香，这个蒜香真的 YYDS 太美味了。你是这家里面经常吃喜欢吃什么水果吗？我替我媳妇问一个问题好不好？我们说实话吧，你平常吃多少饭？我们不能说替媳妇了，我们就是自己想问的。那就这样的，行吗？这个没煮的。不要说谁是谁非，感情所拒绝。没蒸的，吃不水果，没炸的就这样。冷冻保存啊！冷冻保存啊！只想淋雨与你一起再醉一回。吃什么？榴莲木瓜。你真喜欢吃榴莲木瓜呀？还有豆浆。豆浆。现在在雨骚动是你给我的礼物。哦，豆浆，豆浆加木瓜，木瓜也小杨哥今晚直播，唯独不见小黄的身影。原来小黄去了薛之谦演唱会。当小黄回来时，众人整蛊起了小黄。我去那个演唱会了，他们在那边。还可以，我学首薛之谦的歌，你要听一下。丑八怪呀呀，哎，能否别把灯打开？这我不能说你啊，我是学的首歌，师傅。哪个师傅？丑八怪呀呀，哎，可别把灯打开，我不存在呀呀，哎，是的。你可是不是生病了？我想明天带来他来暖路是吧？卖的很大，应该是大卖吧，是吧？卖
我可以来跳舞。我再给你看一遍那薛之谦的歌吧，你的脸上会有钱的。丑八怪呀呀，哎，能否别把灯打开？我不存在呀呀，不明白。这我不知道这是首歌啊，我没有那个，我想唱给你听。你就像天外来物一样，求之不得。你在世俗里的名字重要了。好听，好听。哎呦，这头皮屑有雪花。当小杨哥公报私仇，杀疯了！猎杀时刻。一番运气，几番人缘，为你歌舞。见面关是你对我深深的思念。包围不下眼泪人海，混的红颜。没事，老师，你对我有这个排斥感吗？没有，没有是吧？嗯。下来。性感女神孙怡空降小杨哥直播间，没想到兄弟俩因为一碗面竟然大打出手。这个尝一口，半多了，尝一口就行。嗯啊，这个是空壳的啊，空客，空客，好吃吗？空客，好吃啊！我上来吃吗？意面，吃意面。你那个房，大哥，感谢大哥，谢谢 M 哥，好吃吗？一姐，谢，好吃，好吃的，好吃，这吃吧，好吃，这大哥，人家要吃，人家要吃，我这玩意辣椒，辣椒不是一姐还有没有啊？一姐还吃吗？我吃饱了，吃饱了辣。那年的雪花飘落，梅花开枝头。快出来！快出来！我操！如果你们俩一样，有没有脸出去？那年的花前池旁，留下太多愁。卖的非常棒。不要说谁是谁非，感情所拒绝。你不敢接受，你也不敢接受。你现在，你也笑起来真好看。好吃吗？好吃。这什么味啊？这什么味啊？奶油配哥。奶油配哥。哎呀，人家都吃了。哎呀，你要吃你都这样了。哎，你吃，再尝一个。我不吃了。啊，这也是。不是，你看那个面，你看那个面。别走，你干嘛？只想淋雨你一起再醉一回，心的开雨伞同时你给我的礼物。